Hello，今天要介绍啊，我们用这个 Moto Duino 的板子哈，加上呢这个 I/O board，然后那 I/O board 主要就是说，我们的那个接头呢哈，大部分都改成用 RJ11，但是也保留了部分的接脚是这种杜邦的这种接头了哈。好，那用RJ11线的一个好处是说哈。我可以拉很长，好，那一条电话线里面就有4条线哈，好，那不够长的部分呢，我们都可以去买这种电话的这种接头，好，再把它加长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做的是锤车哈，那用的是至高的直流马达来控制2个轮子，然后呢一个舵机来控制这个锤子哈。好，那RJ11的线呢，我们把它转成杜邦的一个部分呢，就可以用来控制这个摇杆的部分了哈。好，所以用转弯的部分哈，都没问题。好，那另外就是说，我们还增加了一个按钮，可以控制这种锤车打击的一个部分哈。那同时呢，可以控制方向，也可以呢，控制这个锤子哈，那这样子呢，一个线控车哈，成本呢就比蓝牙的一个成本还要低了哈。那配合这个至高的部分呢，我们就可以建造我们想要的模型。好，今天介绍到这里。